10月18日，快男左立在微博宣布与交往8年的女友熊小月结婚，并晒出二人的婚纱照和婚戒，配文交件了。而在10点27分宣布也暗含了女方的生日，10月27日，相当甜蜜。据悉，左立在2013年的快乐男生中以一首董小姐被大众所熟知，最终获得全国总决赛第8名。他与女友熊小月2011年相识于凤凰古镇，曾表示参加比赛就是为了获得老丈人的认可，如今终于结束了8年爱情长跑，迈入婚姻殿堂，恭喜。非凡娱乐整理报道。